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戒槟榔戒烟戒酒课堂，我是主持人张一，这里有最专业的戒槟榔戒烟戒酒知识，健康又实用。在日常生活中，我们难免会肺热咳嗽，当你在公共场所一直咳嗽，别人就不敢和你靠得太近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缓解咳嗽的小妙招，按摩鱼际穴。这个鱼际穴该怎么找呢？就是我们的大拇指下面有这一块非常丰满的肌肉，这叫大鱼际。在我们赤白肉际处的中点就是鱼际穴，按下去最酸酸胀胀的点就按对了，点按1分钟，咳嗽就会有所缓解。如果平时经常咳嗽，我们就2个手交替这样点按。鱼际穴有保命穴之称，而中医认为鱼际穴有化肺经、水湿、散发闭吐之热的功效，可缓解呼吸系统疾病，如感冒、支气管炎、肺炎、咽炎等老人常出现的小便短少情况，也可以对鱼际穴进行敲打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，如果大家还有什么疑问，可以关注我或下方留言，我们下期见。